这把枪里现在有一颗子弹，我想已经足够了。你不害怕吗？ 应德君，我真的很佩服你，你好像从来都没有畏惧过。应德君，我是永远不会背叛我的祖国的。现在我要去见我的母亲，我的母亲3年前过世了。 太惭愧啊！我在德国学习的是枪械制造和研究，对于炮，并不了解。不管怎么说，如果你们希望我帮你们，那你们必须得听我的。哎，停！什么叫得听你的呀？你知道我大哥和杨默他……哎，好，我们听你的。大哥，你等等！哎呀。 这儿，怎么没响啊？志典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说不好。过去看看吧。哎，等等，佳彤，这两天我研究了你们所有的武器。哦，你是专家，你跟我们说说。你们的武器如出一辙。 不会吧？我们的武器每一种都有各自的功用，怎么会没有区别呢？杨军，我说的不是武器的功用，我说的是他们的性格。性，武器，还有性格。没错，每一种武器自打它成型那天起，它就有自己的性格。就像你们总说的三八大盖，它极具穿透性，尖锐锋利，就像武士刀一样，毛色鲜，浑厚。 低沉，但是它有极具体现，这些都是武器的性格。那我们的武器呢？我们的武器，坦白的说，你们的武器丝毫没有规矩，而且很简陋，但是呢，又天马行空，充满着想象。我发现任何一种性格到你们这里，都会一点一点被你们同化。应德，古时候。 伯乐善相马，我看呢，池田先生善砍枪。嗯。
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去看看。 这火药肯定是没问题，都是最好的黑火药。可是炮本身也没有问题啊。那会不会是我们在设计上出了问题啊？尹德军，嗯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哦，你说。你能不能让我不受干扰的研究一下？我是说我一个人。 应德，等等，你把之前一个人留在厂房里瞎折腾，他把厂房炸了怎么办啊？杨默，你是读过杨叔的人，知识比我多。不过我最近呢也读了些史书。这个，我书读的不比你少，你就说你什么意思吧。<笑>来来来。 咱们中国有句古话，叫做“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”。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，这套我懂。但是池田他毕竟是个日本人，是信，信一个人很难的，用不相疑，就可以使小人变成圣贤。就像池田当初收我师那间，你毫不犹豫的把公司给烧了一样。 是厂房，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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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
厂长，哎呀，黄医生，你别厂长厂长的。你本来就是厂长嘛。黄医生，池田怎么样了？哦，他没事儿，他只不过是一时缺氧，还有一点擦伤，我已经处理好了，已经没事了。哦，对不起啊。怎么了？你干嘛跟我道歉？因为我让你去看一个日本人，你一定很为难。不管是中国人还是日本人，他都是一个人，都是一条生命。我们进行这场战争。 不是为了让更多的人死去，而是为了让更多的人活着。既然池田是病人，我是医生，那我就应该让他活着。你说不是吗？是。你可以进去看他了。好，谢谢。池田啊，应道君，这个时候不必关心身体。
自古以来，你们中国在很多时候都是头等强国。即使遇到再大的困难，你们也能咬牙挺过去。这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你们中国文化的同一性、同文同种。这也是你们中国人最可怕的地方。有人说你们中国文化就是一个大染缸，不管你外来文化如何强大，你只不过是一滴水，一旦融入这个大染缸，就会被彻底的吞噬掉。 当然如此。我们呢，用我们的文化来凝聚广大人民，保留底线，时时刻刻寻机待变。你们呢，分不了。所以我们就用我们的传统文化，组织军队，组织人民，和你们血战到底，周旋到最后一刻。我想，这也是我们日本。 这次没能彻底征服中国的原因吧？之前呢，看来你的感想颇多啊。对了，有个重要问题，引信，炮弹的引信出了问题，你们用的材质不对。材质不对，那应该用什么？我想你们能找到的，应该是电影胶片。电影胶片。 这些加工以后都可以做成引信，而且收集起来相对隐蔽，成本不高。哦，应德娟，我说的不对吗？啊不，你说的很对。我发现，你越来越有我们的性格了。 太君，这是我们的人在黎兵工厂3公里的地方挖到的。你是说他们的大炮已经可以射出3公里了，是吗？哎，不仅仅如此啊，好像他们的工艺也比以前提高了，好像不是他们以前那种工艺。哎，我了解他们，他们以前呢制作武器的方法不是这样的。 虽然底子还是他们的，但是从工艺，什么意思？哎，好像是日本工艺。你是说，只听投靠了应德，对吧？哎，太君。 咱们的兵工厂
从来就没具备过如此的规模，也没有制造出过这么好的武器。现在啊，我们就要展开一场轰轰烈烈的大生产，要用我们的一切条件，尽我们一切力量，让咱们的部队使用咱们自己造的武器，赢得胜利。好，好，赢得胜利，赢得胜利。杨默，啊，没事，我想歇了会儿。什么事儿？这是这个星期的生产量，你看看。哦。哎呦，哼，太好了！想不到咱们兵工厂有这种规模了。是啊，罗市长知道后高兴坏了，就是苦了姚芳了。但是每天兵工厂师部的来回跑。 你和姚芳的事儿考虑的怎么样了？人家对你可不错啊。嗨，啊，这事儿吧，我是，哟，啊，我还有工作，我先出去了啊。嗯，哎，这么好的东西，哪儿来的？那你别管。 你要不要吧？要啊，当然得要了，这是宝贝啊。那我，你要不要？耀芳，这……你上次说等事情完了之后，现在事情已经完了。哎，这不这事儿？你一大老爷们儿，你有一说一，有二说二，你怎么吞吞吐吐的？耀芳，咱兵工厂，这全厂上下。 都在大生产，茅台、果子、生，还在干活呢。那胡子晕倒两回了，你说，我一个厂长，我不能带这个头啊！借口。哎，姚芳，哎呀，姚芳，顺子，马给我。姚芳，姚芳，哎呀，姚芳，你听我说啊，姚芳，顺子，把他追回来，快！追回来，你再把他击垮了。 应大厂长，你可真对得起我们队长。要不是他，你早死了。我知道队长的心思，我也知道他来这干嘛。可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你不知道，日本人现在频频调兵，随时就是场大战。我们队长他是战士，他是要上战场的。不像你，整天躲在后方搞研究。 你以为那个炸药随时会爆炸就很危险？我们队长那是每天子弹弹倒在刮过的。大战一开始，他可能随时就回不来了。他来找你是怕再也见不到你。英德大哥，你要是个男人，把队长追回来。 田大的事儿，等我回来再说。胡子给炸伤了。队长！队长！队长！怎么是你啊？
队长，工厂出事了，他来不了了。咱们赶紧回去。队长，硬得让我给你带句话。什么话？他说，让你在上回他抱你的地方等他。你说什么呢？队长，都已经到这种地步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。 他要是不把你娶了，我揍他！再胡说，打不过你的头。快走！走！别给我设我入，我要见长长。尹能，快快快！胡子有话跟你说。胡子，我来了，胡子。你来了。你说吧，我听着呢，你说吧。我是扛不过这关了。 自打我答应帮唐吉良爱你，我就知道我没好下场。胡子，别这么说，你是好人。别说话，你听我说，我犯过错。 还差点为害你亲卖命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是罪人，原谅我。胡子，你还是那个胡子，还是手把手教我的胡子，我还是应德，你的兄弟应德。 胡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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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胡子。
再也不相信你了，再也不相信你了。你就是看不起我，不知道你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 等了你一天一夜，你还准备让我等多久？阿芳，对不起，我明白了，我都明白了。胡子死了，这几天。 大生产，大家都拼命的干。这胡子就像寻死一样，寻死一样的玩命，一个星期昏倒了两次。现在我才明白，他心里的疙瘩呀，一直没解开，他是在赎罪。 别难过了，我不怪你。当初从修学所出来的，刘所长、罗队长、秦政委、胡子，他们一个个的，都离我们而去。我想，可能那天，我也会死在吴银之的武器上。 好啊！哎呀，这几天我净听到坏消息，真是个好消息啊！好消息啊！哎，小芳，这回了的戏剧院了吧？哎，是啊。哎，这么说，您批了？我当然批呀！哎，不是你们选什么时候结婚呢？我来给你操办。这还没想好呢。 这我得征求他的意见。<笑>好，你们回去好好商量商量，定下良辰吉日告诉我。啊，哎，我说阿芳，我看你就驻留在兵工厂吧，两边跑，啊，别到时候别人怪我这师长是棒打鸳鸯啊。
那怎么行？我还有任务呢。这就是我交给你的任务啊！啊！哎呀，英德啊，最近日军的动向很古怪，来者不善。你们兵工厂的军火要加紧生产，不能有丝毫的耽误。是。 好，般配。这是我的。好，嗯，我的。好，谢谢啊。副厂长，您看这个行吗？哪儿来的副厂长？别乱叫。哎，你就是副厂长，厂长不在，我们大伙都听你的。以后大家别这么叫了啊。你这东西不成啊。嗯，为啥不成？这可是我最宝贵的东西啊。这是相片，不是胶片。不对。 嗯，是材料不对啊。说好的啊，嗯，下一个。副厂长，哎呦，都说了别这么叫了。哟，厂长夫人啊，你也拿我寻开心啊？不许乱说，不许叫我厂长夫人，你怎么不叫他游击队队长丈夫啊？<笑>你这是要捐什么？你看看这个行不行？ 这行倒是行，但这可是应德最喜欢的东西。什么时候了还听曲子啊？哎，应德知道吗？他说的，他让捐的。那好，我就收下了，谢谢啊。行，那我走了。啊，应德，按照现在的进度，已经完成任务了。嗯，我有信心啊，在规定的时间之内。 超额完成任务100%。哦，杨木，说真的，还是你适合干这个厂长。这都是你的功劳。怎么是我的功劳呢？哎，你别恭维我了啊！我可什么都没干。<笑>我不挖苦你就不错了，还恭维你。我告诉你，真的是你的功劳。嗯、这同事们一听说你要打混了，二话不说拼了命的干，都打算给你一份厚礼呢。哎。<笑> 这活，你随便动个东西啊！我就给你收拾收拾啊！怎么了？你知道我说什么？唱片？怎么把它给捐了呀？还说是我让捐的？不是你让捐的吗？我什么时候说过？那天开大会，你说所有的胶片、唱片全部都交上去，是你说的呀？我说的不是那一张啊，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 应该厂长两面派吧，当着群众一面，背着群众又是一面啊！哎，我说你还真生气了，你不说那唱片已经印在你的心里面了吗？你还是惦记送你唱片的人吧。我跟你说，咱俩都快结婚了啊，还惦记那个江燕？不是。 就那曲子，那曲子给了我个希望。在我心里，那声音不是香艳，那个声音，那是革命胜利的声音。你怎么那么不懂我呀？我不懂你，我还就不懂你啊！ 姚芳，姚芳，能不能讲讲道理？别动不动就跑啊！对，我不讲道理，我还不懂你，你找那懂你的结婚去！哎，哎呀，姚芳，姚芳，姚芳，我不懂你，不懂你跟杰生混。
你不懂，你还帮你做那么多。我说应德，你真行，就这么把任耀芳给气走了。我怎么能放下手里工作去睡他吧？去啊，这边有我呢。 要都这脾气，以后怎么过日子？现在全场上下都在搞大生产，却为了私事去追他，我怎么跟同志们说？哈哈，成。那你也不能放着不管吧你？也好，好。别动！姚队。 说什么呢？崩了你！嗯，我是很尊重女性的。对，太君特别尊重女性。我也很怜悯女性。太君非常怜悯女性。这可是我们的地盘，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要怎么样？随便你。 待下去，压下去，还挺横的你。大哥，大哥，啊，姚芳几在马？ 钢铁碉堡，那怎么可能？同志们，同志们。
让我陪你走。我怀着那赤诚的向往，走在你身后，跟你涉过冰冷的河流，患难同经受。小路从春走到秋，跟你共同尝过丰收悲曲，陪你共同饮过生离悲酒，千里万里我也没回。